这怎么回事啊？他怎么还伤人啊？哎，对不起，对不起啊，他是受了点惊吓，真的不是故意的。受了一点惊吓，你看这样像受了一点惊吓吗？他是不是有精神病史？哎，你这怎么说话的？我说的你也都明白，你也是医生。哎，请问苏美佩是在这儿吗？哎，是的。啊，哦，这怎么了？ 赶紧处理一些伤口吧。王医生，恕我直言，如果病人有精神病史的话，就应该转到专门的医院去治疗。我们这处理不了。哎，不是，苏美佩，还认识我吧？苏瞎子。哎呀，给点面子行不行？我现在都局长了，这绰号忒难听了吧？我说苏美佩，我不就是枪法不如你们老安吗？你们这两口子嘴忒毒了。当年害老安的人，现在又跑过来害我了，他们没有撞死我。 今天又跑过来给我打药来了，我就是来查这事儿的。这样啊，你先起来，我有几个问题需要你协助回答。啊，来，起来。哎呦，哎呦，哎，坐这儿。不行，有窗户，不安全。那要不回床上躺着，别着凉了。 我离你近一点，说话方面，可以吗？啊，苏美佩，真不是我说你啊，遇事要冷静处理，越慌张越容易出错，对吧？我不怕他们。哎，那就好。关于这次车祸呀，我有几个细节需要你协助回答。 可以吧？可以。他睡着了，先让他好好歇歇吧。啊，你们在交往？是的，我们在交往。哦，你能不能告诉我？ 他这个情绪是怎么回事啊？我没权利透露他的隐私，等他缓过劲儿来，你自己问他吧。我相信他会如实回答。好，那他现在情况怎么样？好多了，不过暂时还是不要让他和陌生人接近。好的，我会在这守着的。嗯，那个货车司机怎么样了？他人呢？那个司机伤得比较重，但是呢。 已经脱离了危险，应该在重症看护病房。啊，那行，我去看看。啊，好，谢谢。安科，收到，请回话。 有可疑人士出现，女性，我现在把照片发给你。明白。没人跟着你吗？你干嘛啊你？我问你什么事儿你不说，电话又打不通，这房子谁的啊？别管这是谁的，叫你过来就是。
你又惹什么祸了？哪儿那么多废话？你是不是觉得我特别贱？咱俩这都离婚了，你还像以前一样对我呼来呼去的？我找你来真的是有事儿。科长和石朗，确实是吴淼的前妻。 信号收到，做好抓捕准备，等我命令。行，留一袋给我爸妈，剩下的自己留着。有孩子长大了用得上。你现在什么都不要问我，拿了钱赶快走，我以后也不会联系你了。如果孩子问起来，就说我出国了。 再不回来了，实在不行，说了死了也行。这钱哪儿来的？当然是赚的。你之前偷了公司好几百万都没还上，你上哪儿赚的这么多钱？你到底哪儿那么多废话？要不要？不要滚！ 科长，再这么下去，还有肢体冲突啊！你是因为工作太忙了，才没有时间。等等吧，等他自己亲口认罪。你好，啊，咱俩结婚这么多年，认识这么长时间，你赚过一分钱，谁养的你啊？当初是谁跟我说的女人没事别在外面晃，把钱挣好就行。 我现在出去找工作，我什么都要遭到我学姐，这是谁害的？不可理喻！我看在儿子的面子上，今天这些赃款我就当没看见过。你以后别来联系我，就算我跟儿子过得再苦再累，也不要你犯罪赚回来的半分钱。你这话说的真漂亮！我现在告诉你，我就是犯罪了。 我犯的大罪，间谍，你知道吗？你不是一直想当总裁吗？现在你先动。准备行动。你做这些都是为了我。好，为了我什么？你干什么？你疯了！我让你走！别动！你们谁呀？这干嘛？干什么？ 那这么说，二位也没看见事故发生的过程？我们去的时候，那车已经翻在那儿了。那么在现场有没有什么值得注意的情况？哎呀，那个车撞的哈，稀巴烂，车里的人一动不动，围了一群人都不知道该怎么办了。还好我们到的及时，让你协助调查。你扯这些乱七八糟干什么呀？ 我没有目击证人，而且联系方式我们都已经记下来了。哦，那好，可以给我看看吗？哦，嗯，你看，啊，谢谢，这个很重要，可以给我吗？可以的。给，非常感谢二位的热心帮助啊！你看，还让你们专门跑一趟，真是不好意思啊。这都是您太客气了，这都是我们应该做的。
你好，你好，请问苏梅配在哪个房间？哦，往前走13病房。谢谢。哎，如果你们还想起来有什么情况的话，可以随时告诉我。好好，好吧。宋局，安静，吴阿姨，你们认识啊？啊，她是我一个朋友的妈妈。哦，那你可要好好感谢这两位阿姨了，他们第一时间赶到事故现场进行处置，而且处置的非常好。应该的，应该的。我们协防员就是要在关键时候起关键性作用嘛。谢谢阿姨。小安，那是你什么人呐？那是我妈妈。她是马上的母亲。嗯，之前调查俊海物流的时候碰见过。那你要适当的注意马上的身份问题。我明白。宋局，吴淼跟他的前妻已经被押到市局了，我本来应该立刻展开审讯工作。这个你不用解释，审讯工作我来负责就行。告诉我，你的第一判断是什么？我认为吴淼不是盗窃密钥的人。嗯。您为什么会在这儿？关于这次车祸，你可能有一些疑虑，杜猛已经详细跟我说了。安静，你要明白，个人的能力是有限的，没有谁能够完全靠自己去应付所有的事情。你有你的考虑，这个我理解，也不想干涉。但是我希望你明白，市局的同志，不论公事私事，都会不遗余力地帮助你、支持你。我知道了。嗯。我已经做了一些调查，初步的判断这个事故是个意外，肇事的货车司机疲劳驾驶负全责，交管部门的判断也跟我一致。如果需要的话，你可以继续深入调查，相关的信息都在这里边，需要跟其他部门沟通的我去打招呼。好了，去看看你母亲吧，昨天晚上她情绪有一些波动，现在基本没事了。嗯。宋局，谢谢您。嗯。这不好好的，说什么对不起呀？宋明说，你昨天在执行任务，都还顺利吧？嗯，那就好。你看，其实我都没有什么伤，就是昨天妈妈好像又丢人了，我好像把人家护士给抓伤了。妈，我会替您去道歉的。抽空一定得好好谢谢宋明，要不是他帮我控制，说不好这回我又……都这么多年过去了，我都以为自己已经克服了心理障碍了。您已经控制得很好了，妈。当年妈妈太脆弱了，害你吃了那么多的苦，就是为了你。妈妈今后也会控制自己，不让自己再失控了。妈，对不起啊，在您最需要我的时候我没在。好了好了，你的工作性质妈妈理解，我也没有什么伤，别在这儿占地方了，我们回家好吧？不行，医生说了还要留院观察一天。哎呀，哎，老王还在不在啊？他的胳膊骨折了，昨天晚上一直在照顾我呢。我没看见他。谁看到我那个样子都会怕的，都是我不好，
好多事情早就该告诉他了。啊，别想这些了呗，反正我在这儿陪你呢，我今天哪儿都不去。乖女儿。一方面张建奎答应我那些钱我不用还他，他也不会告我，另外一方面只要我拿到内部有用的消息，他会额外给我酬劳。我琢磨着，反正我横竖都是坐牢，现在要是进去，那我这辈子不就完了吗？那我为什么不赌一把？从一开始为什么挪用天星公司的科研经费？养家呗，我那点死工资哪能养得起我那个女人？我就炒股结果赔了，我就得凑钱，想回本结果又赔了。哎，二位领导，跟你们说个题外话，我觉得一个男人这辈子最重要的就是一定要找一个好女人。我能走到今天这一步都是他害的。他教唆你犯罪了？他哪能有那个胆儿啊？没有没有没有，他无非不就是挖苦我，嘲讽我，说我没钱没本事。可是我觉得这招最狠，有一天真的把我逼到杀人放火了，他两手一摊，干干净净。吴淼，你把我们这儿当情感调解节目了是吧？不要避重就轻啊，趁现在还有机会赶紧交代你的犯罪行为。我该交代我都交代，都到这个地步了，我有什么可隐瞒的？你自己也说了嘛，横竖是坐牢，还不如赌一把。除了张建奎那儿没赚过别的钱，进了鼎华研发部随时都可能知道很多内部消息，甚至是核心技术。都到这儿了还想隐瞒？说吧。可那个也不算犯罪吧？说清楚。是，我是会发一些数据资料到技术论坛去。什么数据？无非就是材料应用和材料研发相关的。我接触不到核心技术，这些数据资料包括研究方向，我只要发出去多多少少都会有些酬劳。什么酬劳？我们查过你的银行账户，上面几乎没有交易记录。论坛的虚拟货币可以兑换人民币，还挺值钱的。再好好想想还有什么没交代的。前天晚上下班是你最后一个离开办公室的吧？是。是不是你偷了密钥？密钥？哎呀，看来咱们聊了半天，不止我一个贼呀。二位领导，我不想误导你们，这事儿真不是我干的。我只是一个研究员助理，我连进档案室的资格都没有，装密钥的保险柜我连见都没见过。我估计啊，咱们最担心的情况要出现喽。如果不是吴淼，那会是谁？而且现在密钥很可能已经在徐鹤的手里，他到底想干什么？你这也工作两三天了，去睡会儿吧。我没事儿 ，OK 的。哎，安科长怎么没有参加审讯？哎，老马，哎呦。干嘛呢？想着，哎，咋这呼呼？老马，你猜猜，我昨天救的那个人是谁？猜呀，话就说，是小安的亲妈。啊？安静。嗯。哎，你赶紧给儿子打个电话。啊。哎呦，这时候还上班呢，别折腾他了。这人怎么不听劝呢？真是！哎，我说你这个人是不是老年痴呆了？你上次小安到咱们家吃饭，说你没发现啊，咱儿子对那个姑娘有意思。
这是多好的机会呀、啊！咱们还不帮着撮合撮合呀？怎么撮合呀？带着儿子上人家去邀功请赏去？不爱跟你说话，别气。喂，妈。哎，你工作呢？啊，没事，您说吧。哦，那个，你说说你们鼎华啊，真是不把你当人使，怎么老派你出差呀？妈，我这不是刚入职吗？总得好好表现吧。哦，哎，那你什么时候回来呀？应该就这两天，我就回上清。哎，对了，儿子，妈跟你说个事儿啊。哎呦，你说这事儿就特别巧，你知道我昨天救的那个人是谁吗？你要干什么？站住！别过来！别过来！别过来！妈，别过来！别过来！妈，是我。是我，我山井吧，你看着我，是我，我在这儿呢，怎么了？就是做了一个梦，你什么话的？睡会儿啊，再睡会儿，给你倒杯水。出去接点水啊，没事啊。给你买点吃的。杜猛告诉你的吗？是我妈。等过几天，我要亲自上门去谢谢他呢。你可千万别，你要是真去了，那就得做好给他做儿媳妇的准备。轻微脑震荡，没有皮外伤。那就好。你还好吗？我爸妈结婚这么多年，感情一直很好，好到有时候我都觉得腻得慌。直到那年，我爸没了，对我妈来说，她的世界就崩塌了。她整个人的精神状态特别差。因为他一直觉得我爸的死不是意外，是被谋杀的，所以他整夜整夜的睡不着觉。后来他看所有人都像是凶手，包括我。后来我为了照顾他，陪在他身边，我就退了学。但之后的半年，我妈妈的状态越来越差。她崩溃了，我也在崩溃的边缘。
我那段时间不想跟任何人说话，我也不想跟任何人谈论我们家里的事儿。我现在想起来，我真不知道我那时候怎么熬过来的。这次又是因为车祸，阿姨的精神状态怎么样？昨天晚上有点小起伏，今天已经好多了。他跟我说他没事儿，他也在尽量的控制自己。但我知道他还是没办法从当年的阴影里面走出来。他在强迫自己冷静。其实昨天在去三峰镇的路上，我听到消息的时候，我真的有点崩溃。我的理智告诉我，这多半是意外，但是万一我妈妈说的是对的呢？当年他们为了掩饰同伴逃走，他们害死了我爸爸。现在我妈，安琴，这么多年，我一直在埋怨你的不辞而别，从来没有在你的角度上考虑过问题。根本不知道你经历的这么多，对不起。安静，现在不一样了，我不再是10年前的那个傻小子。不管是不是意外，不管这两件事情有没有关联，我都一定会帮你把真凶找出来。现在的我可以保护你，以后你不需要承受这些压力，有我在，你不要怕。这一折腾啊，好像老了5岁。妈，您永远18，您是祝龄女神。口红借我用一下。我哪来的口红啊？哎呀，宝贝儿啊，你让妈妈怎么说你才好啊？你上街上去问问，哪个姑娘出门不带口红的？回头妈给你买一支，带着啊。美菲啊，哎，老王。安姐你好。啊，这是要出院吗？对。啊，我还以为要观察几天呢，就出去买了点水果。这次呢，都是我不好。哎，老王，你一会儿有空吗？有啊，我给医院请过假了，上好之前不用上班了。那太好了，你陪我走回去吧，好多事情也该告诉你了。好。那你这东西就放你车上就好了，你该工作就工作去，不用操妈心了啊。嗯，我们走了。哎，你把这水果去送给那个护士吧，顺便也替妈妈好好向人家道一下歉，可以吗？可以，待会儿想吃什么路上再买。好，那我们走了。那我们走了。然后就跟那个王医生走了，当时是他开的车，咱们还没查清楚呢。我担心的倒不是这个，
通常在车祸发生的时候，驾驶员会本能的躲过直面撞击，反而副驾驶受损严重。但是从这张照片上来看，是驾驶位受损严重，应该是直接撞击点。我查过视频了，王叔叔当时的开车躲避方向，确实是为了保护我妈。那就好，至少说明这个老王没问题，同时也说明阿姨的状态调整得不错。王叔，你看，静静，你都告诉他了？宋局来了，都坐过来一下。对吴淼的审讯告一段落，目前没有任何证据显示他跟米咬的失窃有关。我们要做好最坏的打算啊！大家务必把自己的想法都说出来。进行汇总，我先说吧。嗯。关于吴淼提到的那个论坛，经过定位，我能肯定他的服务器是在境外。只要取得相关手续，我随时可以将他封禁的。这种收集碎片化信息的网站数不胜数，封禁它没有意义。我有个问题，收集这些没有任何意义的信息碎片还提供报酬，网站的盈利点在哪儿？这种类型的案件你可能没有接触过，其实这种论坛有很多种，有的确实是为了学术讨论，但也有很多是以收集情报为目的。所以啊，不要忽视这些信息碎片。无数的信息碎片汇聚起来，可能会得到一些我们从其他渠道无法得到的情报。好吧，论坛的事情我会继续跟进处理，至少要找出幕后的出资人是谁。现在我们还是继续回到案件上面来讨论。市局共享的调查报告中有两个重要的信息。嗯，首先，嫌疑人进入档案时，包括打开电子密码锁，都使用了玉浩然的指纹。之前吴淼的举动，让我们认为他就是那个窃取密钥的人。但是就目前的审讯来看，不是他的可能性非常高。所以有没有可能，是有人故意在利用吴淼的身份，转移我们的注意力？或者，就是玉浩然自己？这个我确实也有想过，但是和另外一个信息完全相反。我们的技术人员在电子密码锁上找到了微量的荧光剂残留，说明嫌疑人很有可能是通过苗飞输入密码的过程得知了相关的数字。但是这种密码锁一旦超过三次就会自动锁上，不过很可惜他成功了。从作案过程来看，真的特别像是吴淼。对吴淼的审讯还会继续推进，现在先考虑别的可能性。哎，我们只能假设徐鹤已经拿到了密钥，再加上他之前窃取了鼎华的内部资料，他很有可能会利用这些东西进行下一步行动。我们能不能想办法先预测一下，他下一步究竟会做什么呢？我们现在根本就不知道失窃的是哪个文件，完全没有方向。所以说，我们还是从窃密者入手吧。如果确定可以排除吴淼的话，我觉得有三个人有重大的嫌疑。这三个人，要么给窃密者透露了行踪，要么在窃密者行动的过程中给予了帮助。杨旭，嗯，当晚研发部很多人都在加班，原本苗飞打算取消行动，就是因为这个人的突然出现，把所有人都赶走了。他是其中一个，还有一个苗飞的闺蜜。没错，当天晚上苗飞行动之前呢，周恋曾经给苗飞打电话要求见面。我反复听了他们的录音，在苗飞明确表示不想见面的情况下，周恋还一再坚持。虽然这算不上什么重大的疑点，但我觉得这个人是可以放入调查名单之内的。我同意，而且这个人和苗飞走得非常的接近，就因为他不在鼎华任职，我们所有人都忽略了他。那第三个人就是苗飞自己吧？没错，不排除是苗飞本人透露了我们这次的行程，
窃密者反过来利用他跟我们的合作，掩盖了窃取密药的行为。宋局，宋局，还有件事和您商量一下。车上说吧。哎。怎么了？十年前，安静的父亲死于一场车祸，我想看一下当年的卷宗。为什么？是这样的，安静说当时他父亲正在执行任务，那起车祸直接导致目标丢失。前天他去抓捕吴淼的时候，他母亲又遭遇了车祸，这不得不说，对安静的行动指挥很有影响。您认为，这两件事情有没有可能会有关联？还有，据苗焕阳的证词，徐鹤也是在同一时间之内销声匿迹的，这不得不考虑。你清楚这些事情之间有联系的概率有多低吗？我清楚，但这同样也是一条线索。好吧，不要牵扯太多精力。明白。当年那件事对安静和他的家庭打击很大，他可能做不到完全客观。这个我跟他商量过了，整个调查由我主导，杜猛来协助我。嗯，谢谢。你们想问什么，我一定尽力配合。苗飞女士，你有权知道这次谈话我们会录音，请你回忆一下行动前后你都跟谁有过接触，或者有没有发生什么你觉得不正常的情况。你不用紧张，你可以慢慢回答。研发部一直在加班，我等了很久，本来都已经打算放弃了，后来杨迅突然过来叫住了于浩然，之后程磊和吴淼也先后离开了。你有没有听到杨旭和于浩然的谈话内容？他们出了办公室以后，边走边说了几句话。杨旭好像是在抱怨于浩然，说什么非得亲自上楼抓人，于浩然才肯走。程雷和吴淼是分开走的，他们没有说话。那你在拿到密钥之后，还有遇到其他人吗？没有。那我们来往前回忆回忆，公司里有没有哪些人的行为是你觉得反常的？鼎华的基层员工流动量较大，我不太熟悉，中层和高层又很稳固，我不觉得他们会有什么问题。一定要说的话，人事部的主管马上，他的入职时间也太巧合了，而且刚进公司就几次提出安保方面的整改方案，但这和他的本职工作根本没有关系。我觉得马上你不用怀疑。那天苗璐在你出门前来找过你，是吗？马上我们已经调查过了，你不用担心。我妹妹什么都不知道，可不可以不要把她牵扯进来？我觉得有些事情可能瞒不下去了，瞒下去可能会出一些问题，所以苗焕阳先生的事情呢，你还是要尽早告诉他，不过要叮嘱他严格保密。这段时间还有没有人来过你家？有一个朋友，贾长安死以后在这陪我住了几晚。他叫什么名字？周烈。我跟他认识很多年了，比我跟贾长安认识的时间还要长。你父亲的事儿有没有给他讲过？绝对没有，我一直都很小心的，而且我做的所有事情都是按照你们的要求来的。这个周烈他是做什么工作的？你们怀疑他有问题？我们现在行动出了问题，你身边所有的人我们都要进行调查，这只是正常的询问而已。他
他在我公司附近开了一家西餐厅。既然是你的朋友，那他跟贾长安关系怎么样？怎么了，苗飞？没什么，我就是突然想到我跟贾长安的一些事情，跟这个案子没有关系。那现在请你回答，周恋跟贾长安是什么关系？他们认识，应该不熟，应该不熟。哪怕一生无名。